在北京，我听过最多的十句谎言，最后一个我到今儿也没等着。第一，等我几分钟，我马上就到。第二，他马上就来，您稍等一下。第三，别挤了，别挤了，后边车马上就来。第四，压岁钱妈妈先给你存着。第五，你是垃圾堆里捡来的。第六，哎呀，我真不吃，我减肥呢。第七，下面我简单说两句啊。第八，清仓大甩卖，最后一天。第九，改天请您吃饭啊。第十，你给我等着，我回家叫我哥去。